到现场的2位健康分享员刘鹏、费倩妮。其实小朋友抵抗力相对来说都比较弱，有很多人开始感冒咳嗽了。小朋友咳嗽折磨的是父母。对，没错。咱们先来看看假期之后啊，我们儿科门诊的情况。长假刚过，上海中医药大学附属龙华医院的儿科门诊迎来了一波就诊小高峰，小孩的咳嗽声此起彼伏。就是长假的时候去东方绿洲吹风了，回来之后呢，就开始不舒服了，那个鼻子痒痒的，早上就是咳嗽稍微多一点，咳了有1个多月了。之前是晚上咳，然后现在是白天晚上都咳，有痰，黄色的，咳的时候蛮严重的，就是要吐的那种感觉。运动未咳好久，回来就有眼咳嗽，咳的辰光特别结棍，夜到咳醒来了。那么这些小孩的咳嗽时间为何那么长？背后的原因又是什么呢？咱们看这个视频的时候啊，视频当中小朋友咳一下，在场上的父母揪心一下啊。我就跟你讲，就是听多了，你都听得出来，这孩子咳的时候痰的位置是深还是浅。咳嗽你也起啊，儿子一咳嗽你就趴起来了，听咳嗽都让脑子就本能的炸。究竟小朋友咳多长时间就会变成慢性咳嗽？那到了慢性咳嗽，我们又该怎么来治疗呢？有请今天的名医江永红主任，欢迎。哎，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江永红，主任医师，上海中医药大学附属龙华医院儿科主任，徐氏儿科流派第5代传承人。我们一般对儿童来讲，咳嗽的病程超过4周。那么同时呢，咳嗽是主要或者是唯一的症状。另外呢，它的这个肺部查体还有实验室检查都是阴性的。比如说你拍个胸片是正常的，肺部听诊呢也是正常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基本上就可以诊断为慢性咳嗽了。咳4周，我已经肯定就崩溃了。咳4周。咱们先来说说，究竟怎么就变成慢性咳嗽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对于我们儿童来讲，最常见的有3个原因。第一个是感染后咳嗽，第2个呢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，第3个呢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只听得懂第一个啊。感染后咳嗽，那么它的前期一定有过感染史，比如说曾经有过细菌和病毒的上呼吸道感染，有的是气管炎，有的是肺炎，其实很多慢性咳嗽到我们门诊来看的时候，2/3的家长都是用过抗生素的。但是因为前期的感染呢，损伤了上呼吸道的黏膜和纤毛，导致了它的功能的受损，引起了一个气道的炎症从而引起了长期的反复的这样一个咳嗽。通常呢，这种咳嗽8周是可以去自愈的。第2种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。上气道咳嗽综合征呢，我们一般说是过敏性鼻炎、鼻窦炎、腺样体肥大引起的咳嗽。那么这种咳嗽呢，它是有特点的。它一般呢是什么时候？清晨起来咳得比较多。对痰呢是白色的。或者是呢黄绿色的黏痰，同时它会伴有一些鼻炎的症状，比如说鼻塞呀、打喷嚏呀、流鼻涕呀等等。另外呢，孩子有咽干的一个感觉，经常会有清嗓子这个动作。如果不及时治疗的话，会有什么样的严重后果？哎呦，这个后果还真的是挺严重的。长期的鼻塞会导致一个慢性的缺氧，慢性缺氧肯定会影响孩子的一个生长发育。那么腺样体就像刚才说了，你长期的张口呼吸的话，会影响面容，甚至是会溶的。在这个位置颚骨会拱起来的，往外翘。那么牙齿呢，就慢慢就排列不齐了，尤其是上气牙会往外凸，嘴唇也会变厚的。如果是你自己的小孩，你能想象吗？对，所以说要积极的治疗啊。那您刚才说到第3个就是咳嗽变异性哮喘，你就是听这名字就觉得这个比前2个要厉害得多。咳嗽变异性哮喘呢，以后会演变成哮喘的，它是清晨或者是半夜咳嗽，而且呢，它是有一个干咳为主的这样一个特点，它痰很少那么还有一种咳嗽，假如说不及时就医的话，那么会有生命的危险。有生命危险。
这种咳嗽呢，它很特殊，它咳嗽的声音很特殊，它是一种犬吠样咳嗽，我们就叫像小狗叫一样的。这种是急性喉炎引起的咳嗽。为什么说它很危险呢？因为它可以引起喉头的水肿，严重的就呼吸不畅了，是吗？对，严重的可以引起窒息，而且呢，它往往发作在什么？往往发作在半夜。如果这种咳嗽送去医院，它有很快的、有快速的缓解的方法，要快速缓解孩子的喉头水肿。对对对，咱们一般孩子咳嗽好像是分干咳和湿咳，就是有痰的，是吧？那我们徐氏儿科流派呢，将这种干咳和湿咳，中医呢分为风邪伤肺和痰湿恋肺来进行论证。风邪伤肺一般呢，它是以干咳为主的，他会觉得咽部很痒，一痒就想咳。同时呢，它会伴有一些痒的症状，比如说鼻子痒、眼睛痒。我们说痰湿咳嗽呢，一般呢就是有痰，而且呢痰的颜色呢是白色的比较多，而且老是觉得孩子这个喉咙里面呼噜呼噜有这痰声噜噜的感觉。是。同时呢，它会伴有一些消化道的症状，比如说孩子胃口不好啊，大便比较干结，或者是大便比较稀啊，然后孩子老是觉得乏力等等这样一些症状。那今天咱们江主任来到现场，肯定不是空手来的，带来了宝贝止咳的妙方啊！有请您揭开我们的健康魔方。哎，也是吃的。咱们先给二位品尝一下，看看能喝出这里边有些什么吗？还挺好喝的，微微甜。你觉得里边放了什么？像那种马蹄水。哎，对，马蹄爽，对吧？枇杷，对，因为枇杷就是止咳的嘛。这款饮品呢，我们管它叫润肺止咳饮。就像刚才贝贝所说的，有枇杷，是吧？有莲藕，有梨是压例外的，马蹄、冰糖、乌梅。看起来是为了给你儿子。我觉得这个挺好的，因为制作很方便嘛，是吧？对，是，而且还挺好喝。我们这个来源呢是清代的一个五汁饮。我们原方呢它是有鸭梨、有莲藕、有马蹄，还有麦冬和芦根，这个主要都是养阴生津润肺的嘛。那么所以呢，我们为了止咳，我们加了2味，一个是枇杷，一个是乌梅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们俩止咳效果更好，而且本身也是食材。对我们首先来说一下，看看鸭梨。鸭梨呢，它有润肺止咳、生津止渴的作用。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可以不需要去皮，因为本身鸭梨的皮也有润肺止咳这样一个作用，只要洗干净，直接切块就可以了。莲藕呢，它同样有清热、除烦、养阴生津这样一个作用。枇杷呢，这个药呢，我们从小都知道什么川贝枇杷止咳豆啊，说明枇杷它有一个什么作用？治咳，同时它可以生津止渴。一般口渴的时候，我们说吃点枇杷，口干就会缓解了。那么接下来是马蹄，马蹄呢有一个清热泻火、润肺凉肝这样一个作用。再就是乌梅，乌梅在长期剧烈的咳嗽里面，我们中药都会加乌梅，它有敛肺和镇咳的作用。那我当零食单吃是不是也可以起到润喉的效果？对，也是可以的。吃点乌梅。对。那么最后呢，我们还加了冰糖，为了调整口感。当然，冰糖本身它有润肺的作用，少量品饮，我们叫代茶饮。那我如果没有咳嗽，我觉得看着挺有营养的，挺好喝的，是吧？我能喝吗？能预防吗？对，我们假如说经常干咳的小朋友，平时可以经常喝。但是有一种人不能咳，就是假如说你看孩子的舌苔特别厚，上面厚厚的一层白苔，特别黏腻的话，就尽量不建议喝这个。假如说是起到一个预防作用，那么一天大概200毫升左右就够了。好，那究竟这款润肺止咳饮品怎么来制作呢？我们来看一段短片。润肺止咳饮，先将20克乌梅去核浸泡，鸭梨带皮切小块，再将100克莲藕、20克枇杷、10个马蹄，分别去皮切小块备用。然后将所有食材放入1000毫升水中熬煮30分钟。在出锅前加入冰糖搅拌，熬煮至融化即可。
该饮品适用于干咳少痰的人群。好，我们这儿还有一个止咳的妙方，就是这碗，这是粥是吧？好，两位先品尝一下。首先它是小米，对吧？对。然后还有薏米。哎，这个东西我知道它叫什么，说不出名字。什么东西？这百合。啊，百合，对，百合。你百合不知道名字？这款粥呢，我们叫健脾化痰粥。第一个是大家刚才没有尝出来。白果，对，这是白果。白果呢，它有很好的一个敛肺镇咳，还有平喘的作用啊。但是白果呢，我们都知道可能有小毒，所以不能多吃的，要数着粒儿吃的。一个呢需要煮熟，再一个不能大量的食用。一般来讲呢，儿童5岁以下的1到2枚，5岁呢最多不能超过5枚。对于成年人来讲，不能超过10枚一次。第二个呢就是薏米。它有健脾渗湿、清热化痰的作用，还有呢就是山药。山药可能刚才2位没吃出来，因为它做成泥了，它打成泥了哈。山药呢，它有一个补益脾胃，还能化痰的作用，它能同时补肺、脾、肾3个脏腑的阴气。接下来这个就是百合，它是有一个清心安神、润肺止咳这样一个作用。陈皮大家可能都知道，有行气、化痰、燥湿这样一个作用。我女儿以前咳嗽时间如果比较长了，到后期别的症状没有了，但是觉得还有点痰的话，我会给她陈皮泡水，就是1天的茶水可能就用陈皮水来大部分替代掉，是小孩也是可以的，对吗？对，你还可以加点薏米。最后就是小米，小米呢是和中养胃的。我们来看这些食材，我们看到百合也好，薏米也好，还有白果，还有山药，我们说都是白色的。是。对于中医来讲，白色对应白色入肺的，对，白色入肺。对，陈皮和小米是黄色的。我们说黄色是入什么？入脾。所以呢，我们整个这个健脾化痰粥，它是有调理肺脾的作用。这一款粥有什么禁忌人群吗？这款粥因为比较平，它本身有养胃的作用，所以说没有特别的一个禁忌。好，关于这款粥的制作方法，我们来看一段短片。健脾化痰粥，先将1小片陈皮泡软后切丝，再将100克小米、30克薏米仁淘洗后浸泡，同时将100克去皮山药蒸熟后淘泥，接着将小米、薏米仁、陈皮、百合和2颗剥壳去腥的白果倒入锅中，加1000毫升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熬煮30分钟，期间需时常搅拌，以防糊底。在关火前5分钟，将山药泥加入粥中搅散。该粥适用于咳嗽有痰的人群。说到对于咳嗽的治疗呢，我们《素问·咳论》里面就有这样一个理论了：5脏6腑皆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就是说，除了肺可以导致咳嗽，各个脏腑出现失调都会引起咳嗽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宣肺止咳的药物基础上呢，我们常常会加一些什么健脾化痰的一些中药。中医呢，管这个叫培土生金法。在5行里面，金是对应着肺的，土呢是对应着脾的，也就是说土是金的母，那么脾脏呢就是肺脏的母脏。中医有一个理论，虚则补其母，实则泻其子。通过健脾的方法来治疗肺部的疾病，这种方法我们就叫培土生金法。那么马上呢就要到我们咳嗽中医治疗的一个黄金时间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人体的毛孔是打开的，你这个时候呢，在人体经络循行的穴位上进行一些中药的穴位敷贴的治疗，提高机体的抵抗力，使一些慢性的疾病得到一个根治。太好了，为了冬天不要发病，不要咳嗽，我们来今天治一治。对，好好学习一下。咱们这个敷贴用在哪几个穴位呢？我们一般呢会选择4个常用的穴位。第一个穴位呢叫天突，在前正中线啊，那么胸骨上窝的这个里面，这还挺好找的，好找的，对的，凹进去。对。那么第2个穴位呢是大椎，大椎呢在背部。背部呢，一般说第7颈椎棘突下，我们怎么找呢？一般可以让孩子低头，这个地方高起来一个骨头，在这个骨头下面的凹陷中，我们这里叫大椎。
像我女儿这种体质比较虚弱的，以前小的时候，冬天出门前大椎给她搓热了，出门就感觉这样。对你这个方法非常好，对，搓热了就不容易感冒，御寒能力强。冬天那个围巾啊，其实对一定要把这里包好，把颈颈部要包好。那么这个在这个位置，第3个位置在哪儿呢？就是膻中穴。膻中穴是2个乳头连线的一个中点。哦，这有痰的人就贴在这儿是吧？对对，有痰的可以贴在这里。第4个位置呢，就叫神阙穴，它是在脐窝这里。肚脐眼啊，对，肚脐眼这里。每次贴的时候，这4个穴位都要贴，还是选择1、2个穴位都要贴？同时贴。同时贴，一般贴敷的时间是在2到4个小时啊。那么1个礼拜呢，可以贴3次，隔日贴1次。今天也带来了这个敷贴2位嘉宾可以尝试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们一个敷贴的一个药丸。贴大椎的穴位是天突，天突呢就是在这里前正中线胸骨上窝的这个里面。咱们给刘鹏贴哪个部位呢？就是在这个第7颈椎棘突下面的这个凹陷的地方。有一些小朋友不喜欢吃中药，觉得太苦，我们可以推拿。但推拿呢，一般最好是5岁以下的孩子，越小越好，作用越大，是吗？对，来，把您的手借我用一下。一个呢，这个是肝经穴，从指尖到指根这个位置都是我们肝经穴。肝经穴呢，一般从指根向指尖推，我们叫清肝。在干咳的时候，我们会选用这个穴位。离心推我们叫清肝。然后呢，1秒钟呢频率呢大概是2次左右，就这样推。那挺快的。涂上润滑油或者是爽身粉的时候呢，就会更快，就是比较润滑哈。这是一个穴位。再就是肺经，在哪儿呢？在无名指的指尖和到指根这个位置。从指根向指尖推的时候，我们叫清肺经。管是干咳还是湿咳，我们都会选择清肺经。假如说你觉得肺虚需要补，就会用到我们刚才的这个培土生金法。补的是脾，补的是脾。那么脾在哪儿呢？在我们的大拇指。大拇指的外侧缘，我们这个地方叫赤白肉际处，这个地方叫脾经。脾经呢也是同样，离心推，从指根向指尖推，我们叫泻脾。那么从指尖向指根推呢，我们叫补脾。当你来回推的时候，我们叫清补脾。我们一般来讲，对于痰湿的咳嗽，我们会选用清补脾的这样一个方法，就是来回，对，来回推。还有呢，就是刚才讲到我们这2个穴位哈，一个天突，一个大椎，这2个穴位呢，你也可以按揉。怎么按揉呢？一般是用指腹在这个点在这个穴位上，轻轻的揉推。一般呢可以做50到100次，因为对孩子来讲呢，力道还是要轻一点，不能太过用力的去压。大家就可以行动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几个月的时间，到了冬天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，哎。今年不咳嗽了，哎，今年活蹦乱跳，生龙活虎。是因为妈妈除了牵牵你的小手，还揉揉你的小手。好，谢谢我们的江主任，谢谢我们的2位健康分享员。电视机前您想要了解更多的养生知识，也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上的2维码，关注到我们节目的微信公众号“东方卫视名医话养生”。我们下一期同一时间不见不散，再见。